特别喜欢昆曲还有京剧一类的，如果咱们学校有戏曲社就好了。什么民乐社、戏曲社的，现在哪还有人学那种老掉牙的东西？你说什么呢？你不喜欢不代表别人不喜欢。哎，活动开始了！我刚才看楼道里的那些社团招新的摊位前围了一群人。我马上就好了啊。看看我们合唱团，这刚一会儿啊就满人了。你们这戏曲社团也不行啊，怎么没人呢？需要我帮你们宣传宣传吗？给你们点人。用不着，我们宁缺毋滥。成员不多，但都很好。社团呢，要的就是志同道合。我倒有个点子，今年的校园好声音，大家就可以去参加参加。哎，这是个机遇。不到园林，怎知春似日？高平季盛开，我说什么？戏曲已经过时了。传统艺术是否具有新的活力，不就在于你们怎么变吗？我知道了，老师，我确实应该做一些改变，但是就是这次没有机会了。这就是我叫你来的目的呀。你还可以有一次继续的机会。真的吗，老师？经过我们评委的决定，老师们都特别欣赏你们对传统艺术的热爱，所以给了你这个复活的名额。恭喜你进入了决赛。谢谢老师，我一定不会让你失望的。花红纷落，春雨淅沥，红雨浅柔。他在初赛和复赛当中，用戏曲为我们带来如古诗文般优美的意境，让我们在皮黄声韵当中享受传统艺术。下面有请高一4班顾舒、蔡子楠、郑明宇为我们带来他们的原创歌曲《故曲新韵》。滩畔相遇在征，水袖掩面流光长，梨花雨雨化作霜。春秋风雨寄何方？昨日一歌不能唱，不觉浇筑花泪汤。听得行云作，听得满作梦。等西阁线索河，长城红绫一双。风风摇拂在天宵夜，一曲奔波万卷，万卷天时圆滑，劝你我
谢谢大家。